相亲相到兄弟小姨，小姨，哎呦，你别闹了，我想起来了。啊，回来了，坐下。干啥呀？反正你要是走，我就给我外婆打电话，顺其父母。哎呦，小姨啊，你可别闹了吧。来都来了，闹什么呗？你这单身挺长时间了，我也知道有需求，我能理解，但是。 咱俩这层关系啊，20这年龄也差呀。你个大三，不要紧张。怎么了？那我现在给外甥打电话，你就看我怎么变吧。哎，别打了，我之前出去玩 A 钱我道歉没给他，你别打。这也差不多。小姨，咱俩唠点别的话题呗。唠啥别的话题啊？我就爱唠这个。咱们走个流程吧。 走流程行，走完流程咱俩回家行不行？回谁家？各回各家。你还记得你这么大的时候，你总喜欢光着屁股来我家玩，溜光血。哎哎哎！小姨，这能往外说吗？就往事让它随风了，行不行？那个别提了啊。你处过多少对象啊？才算过来了。小张，大啥呢？ 长大了，23了吗？我都。哎呀，算不过来了。你帮我吹一下眼睛呗。咋的了？眼睛进东西了。哎呀，那吹完啊，赶紧回家行吗？各回各家啊。干啥呢？相亲相到兄弟小姨，他居然偷亲。干啥呢？ 拿你当兄弟，你想当我小姨夫？我没有啊，你啥玩意儿啊？外甥，欺负我？哎呦，不，你俩，我这是我解释不清了呗？你有什么好解释的呀？解释啥？我安排的。你说你有病啊？你安排这玩意儿干啥呀？前几天追我姐姐老登。啊？带我去包房洗浴小死灯啊？那这人是不咋地。关键是他妈钱是我偷的。哈哈哈。 哼，这么回事儿？就寻思给我小姨安排的相亲，让你老公死心。别人我还真信不过，就信这个。你脸，你这你担什么担呢？我刚才我纯被动啊。你俩眼睛还挺像。啊，干啥呀？我坐这儿干啥呀？还呀？眼睛再像点儿，别穿帮了。这老登不定搁哪待着呢。 看这外面天也黑了，咱家回家喝点儿。我去了，我去了。哎呀，去吧去吧。哎，你俩不对劲儿啊！哎，没事儿，咋了？不熟，先生，眼神做全套，别穿帮了。来，小医生，给你大姨夫再多喝点。啥呀？他大姨夫呢？都回家了，你这别瞎了。小姨，你还真入戏。 还大姨夫，你也入戏了。今天是挺感谢你的，除了你我真信不过别人。你咋这色的呢？你喝这个，这劲儿小。行，少喝点，少喝点。哎，养只鱼呢，喝了。多了多了，你喝。不是这，干啥呢，兄弟？这啥酒量啊？这不正好吗？ 怎么这么沉浸呢，小姨？啥钱了？完事儿了？哎，我家猫会后宫翻，你怎么样看看？啥猫？真的假的？哎，别骗我啊！真的吗？哎，不是，猫呢？啥猫？小野呢？哎。 相亲相到兄弟小姨，兄弟好像不知道他小姨媳妇，小姨还非要送我回家。哎呦，时间也不早了，我先走了，小姨，那个赶紧那个。我送你呗。不用了，我打个车走了，你快回去啊。哎呀，我能把你吃了呀，走吧。我真打个车走了，不用送，你赶紧回去吧，小姨，哎呀。啊，睡着了，到了。不是，这是哪呀？这是啊。这是我家。
不是说送我回家吗？怎么来你家了呢？饭也吃了，酒也喝了，啊？要不再加个酱，看个电影。别了吧，小姨子，那个挺满的了，那个。来都来了，帮个忙呗。我有啥忙还能帮啊，小姨？你都长这么大了，你之前说你什么特别厉害来着？我打篮球了，你说？哎呀，不是这个，你不是说你会修电脑吗？啊，行，会点儿。你帮我看看电脑呗，我电脑开不开机了，你上去帮我看看。不太方便了吧？太晚了，小姨，那天的呗。哎呀，一会儿就完事儿了。你不是说你很厉害吗？我也是吹牛的吧？小姨，我狮子座的，你别刚我呀。证明一下自己喽。哎，小姨，小姨，你是自己一个人住吗？对呀、啊。那个不能说回来人啥的。我是你小姨，你怕什么呀？不是，那多余，犯不上解释，那才误会了。今中秋过节嘛，这大七夕的，哎呦，那个行，那个咱俩一会儿就是速战速决啊，就是行，小姨。走吧，进来呀、啊。啊，行。就穿那双鞋吗？啊，行，那关门关啊。了。啊。电脑在哪儿呢？在屋里呢，你先看看吧。我去洗个澡，太热了。台式还是笔记本啊？怎么感觉中计了呢？美丽坏女人呢？这太坏了！36计，走为上计吧。哎，哎。谁呀？不知道啊，看看去啊！我前男友，闺蜜啊！